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Riva。然后今天这节课这一系列的课呢，我们来教一下 Sketch。准确的来说是 Sketch Three，因为他们已经到了第三个版本嘛。那第一节课不会有太多复杂内容，就是背景简介，然后大家就给大家录一下，然后告诉大家 Sketch 是什么样的软件，然后适合什么样的人群来使用。那 Sketch 的话，简单来说是一个设计软件。然后呢，它非常非常的专业，看起来很新、很年轻的一个软件，但是它 startup 已经做了第三个版本，然后一直在更新，一直在修补，然后推出的速度也非常快。然后它除了专业和好用之外呢，它就是跟奥多比的 Photoshop、Illustrator 还是有非常大的优势的。不是说要吹捧它，那奥多比又贵，现在又 out of date，又比较落后嘛。那这个软件是专门给设计界面网站的设计师用的，而且它非常的 lightweight。这里的 lightweight 指的是什么？就是它文件储存非常小啊，然后 render 什么的，当你要加效果的时候，它的文件就是小到非常容易修改，或者是你要跟你的 team 一起 share 的话，这个非常好用。它不像 Illustrator 用到后来，你多加一些效果，电脑都绷不动，容易炸嘛，这个都不会有这样的问题。这是那个 Sketch 非常大的亮点。自从我安装了 Sketch 以后，我非常非常少的用 Illustrator 和 Photoshop，非常少，这个很让人意外。那当然，修照片的程度是完全不能跟 Photoshop 比。但是如果你要设计网页，我刚刚也重复过了，mobile app，像那种手机啊，或者是平板电脑的界面设计啊什么的，Sketch 是完美。当然，他们就是一直在修 bug，但前面两个版本还是有很多 bug 的。现在的话好非常多了。然后带大家去他们的主页看一下 Sketch，然后它的 logo 就是一个大钻石。可以先下载一个 trial 版本，然后在这边买的话是99块钱，以前呢是在 iTunes Store 有买的。现在他们去年年底的时候写了封信给大家说下架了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 iTunes Store 基本上要收30%的盈率。就是你赚多少，你就要给他30%，太流氓了，所以很多人都下架了嘛。他们现在是自己给自己的平台收，所以你就是去他们这个平台，你买单就好了。这个我知道，就是国内有很多很多破解版啊之类的这个，但是唯一的不好的地方就是因为这个软件非常新，他们很多的那些成员还在修 bug。如果你现在下载的话，盗版的话，你就没办法去补那些 bug，所以我觉得，当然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国内应该非常强大，应该这不是问题。但是如果在这里你买正版的话，基本上你每次打开它都有修 bug，这个还是非常好的。然后回到Birmingham，这是 Birmingham 一个 coding 公司做的，奥多比视他们为劲敌，所以奥多比年后也会推出一个新的软件叫 Comet，然后。彗星就是那个东西，然后那个界面跟这个做的一毛一样，我也不知道他们是什么意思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这个软件的一些特点吧。除了我刚才说的又快又小之外，OK，那就像刚才所说的，它还是以 vector 矢量图为背景的，也就是说它不像 Photoshop 一样，就是给你做限量图，对吧？可以做限量图，它是矢量图，就跟 Illustrator 一样。但是它又跟排版软件 InDesign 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它更偏向于取代 Illustrator 这样一个软件的这样一个定位。然后基本上界面非常的小清新，不像 Photoshop、奥多比很黑暗。它基本上就是左边就是一个文件图层的一个结构，中间是你的 Canvas Artboard，右边是你那些要调整的数值或者是编辑的信息，非常的简单明了。Snap to pixel，就像刚刚说了，它就是一个像素完美制造的一个工具，所以像素对这个软件来说就是什么都是依附于像素当中的。然后右边的这个工具栏，就像刚刚说的，基本上当然没有 Photoshop 那么强大，但是基本上所有的软件功能它都是有的。特别是如果我们要做 mobile application，比如说手机的一个界面啊什么的，像 iOS 有一个模糊背景的一个功能嘛。那它这里就也有一个模糊背景，它是专门为 iOS 所打造的工具的话，也非常的
够用，你看它工具非常少，但是完全够用。其中有一个先说钢笔啊、铅笔啊、图形这些文字啊、图像 image Artboard 是这里最强大，我觉得最好用的一个地方。那比如说你要设计一个软件从，iOS 苹果手机开始，那从四一直设计到4S5、5S6、6S+，那这个的话，如果你在 Illustrator 或者 Photoshop，你还得自己算嘛，还得换算。这里的话，你完全不需要换算，因为它都给你弄好了。如果你要做安卓的话，它也是MDPI、HDPI 也全部都有，非常方便。Slice 的话就是切割导出，Symbol 图标的话。这个跟 Illustrator 也是一样的，可以帮你节省文件的大小。还有就是，当你画了一些比较，比如说在 Navigation 导航上有一个 symbol 是在20页上都有的，你只要做一个 symbol，那全部都 replace 掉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要改的话，它也是全部同时更新的。那这样的话会加快你的操作速度。如果是 Illustrator 的高手的话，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。然后这个 symbol 是新的，Grid。这个对于设计师来说不陌生，因为我这里要提一下 grid，是因为网格是对设计师来说非常重要的。他这里也说了，no designer can live without grid。如果你不知道什么是网格的话，请你不要叫自己设计师，还是多看几本书再回来吧。所有的设计都是依附于网格的，这个是非常重要，而且它是可以把你的设计提高到一个逼格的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，然后对你的视觉判断也会有很多帮助，所以网格很重要。Exporting 导出的话，这个不陌生啊，它默认系统导出是一叉、二叉、三叉、1x、2x、3x。如果你是做 iOS 的话，应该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需要我解释吗？不需要了吧？那如果是安卓的话，就像刚刚说的，它那个分辨率，它可能不像 iOS 只有三个，它有五个，从 MDPI 到叉叉叉 DPI 三个叉。这个是当你要把 assets 导出给工程师的时候，这个都是这个软件都可以给你导出。那 Illustrator 没有这个东西导出啊，所以 Illustrator 你做安卓做五份，做 iOS 要做三份，Sketch 只要做一份，Photoshop 有插件也只要做一份。那这个我觉得。如果你是一个做界面的设计师的话，应该不需要我太多的解释。如果这个不明白的话，我觉得先得从头开始学吧。那这个只是你画图的软件，至于你们如何是把这个画的图一直 deliver 到工程师，然后怎么把这软件做出来，那这一块是必备的知识。然后这边还有个 CSS style，那就像刚刚说的，它那个文字是可以group 编排的，就像写网页的时候，heading 一二三，标题一二三。那这个如果你做网页的设计的时候也是非常有用的。Native，根据 Sketch 的官网说，它这个是为 Mac 量身定做的，所以它有很多 Mac 的一些 frameworks。我并不知道在国内。是不是在 Windows 上也可以用 Sketch？但是我自己从来没有做，没有用过。然后我这套课也是会基于 Mac 的一个工作环境，这样子来教大家。所以如果有 Windows 的问题的话，我可能就比较难回答，或者是需要再研究一下。因为我觉得国内的话，因为平台多，用户也多，所以肯定会有一些歪门邪道。但这里的话，你只有 Mac 才可以用。然后关于 auto save 和 version control，自动储存功能这个东西对很多人来说很害怕，因为很多人觉得我做一个版本，然后第二次设计的时候它会另存为，然后我用 Sketch 以后呢，就从来没有用过另存为，它都是你做到哪里存到哪里，而且是覆盖型的。它当然有一个功能是让你回到历史，然后把以前旧文件调出来，但是目前我用了一年多的经验来说，从来没有需要回到过去。因为特别是界面设计的话，你基本上就是当时自动存是超方便的，你都根本就不需要用 save，你是做到哪里它存到哪里的，非常非常便捷，你不用担心会覆盖，因为当你在做界面的时候，你总是会explore，就是会多做几个不一样的设计嘛，你都会想保留，所以 auto save 我觉得是很好用的。接下来，iOS Mirror 这个 Mirror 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Sketch 里面有一个插件，这个是要钱的，5块钱。我不知道有没有破解版啊，给大家就是免费的。就像我刚才所说的，Sketch 多用于界面的操作，然后有很界面的设计。
然后有很多软件的设计。那你这个在大屏幕上看是软用的，因为你的用户并不会在你的屏幕上使用，它会在你的设备上使用。那作为一个 UI 设计师的话，你一定要把这些界面导到你的手机里，你才能判断字体的大小、颜色、间距，包括字体的选择和细节，对不对？那这里的话，如果你是苹果用户，你可以用 AirDrop；如果你是安卓的话，你也可以用 USB 导。但是当你有 iOS mirror 的话，你只要插着，或者是 Bluetooth，你是一边做一边改，你都可以在手机上一边看到相应的变化的，所以非常快。对设计师那些 turnaround，你知道 agency 做活的话，那这个是非常便捷的一个插件，也不是插件，你只要购买 Sketch 里就有这个功能。所以这个对设计师来说非常重要，包括你在跟别的设计师讨论，以及跟领导要递交设计的时候千万不要在大屏幕上来讨论设计，因为这个都不是最终的效果，所以一定要在 device 上，不管你是用手机还是平板电脑。所以今天的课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然后下一节课我们就会带大家进入界面了，所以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